Hey everybody, 今天和大家聊聊这个肱二头肌的训练。肱二头肌就这块肌肉，这块肌肉是相对于我们整个身体来说是非常小的一块肌肉，但却是很重要的一块肌肉，也是这个在展现男性魅力和力量感的时候经常用到的一块肌肉。还有一个点，也是关于肱二头肌的。很多人认为肱二头肌是一块肌肉，其实不是，它看上去是一块，其实不是。它有两束，分别是短头和长头。靠近大臂内侧的是短头，外侧的长头。这个长头就是一般展现肌峰，就是用了长头了。然后力量呢，就是短头比较有力量。OK， 接下来直接开始。我总结了三个比较传统而且比较经典比较实用的训练动作。第一个叫旋式弯举，旋式弯举有几个小要领。第一个，你在做的时候速度一定要慢，因为慢的时候你的肌肉才能充分的得到刺激。很多人上来就这么咣咣咣咣咣练是不对的。第一个，你的肌肉容易受伤，你的肌腱容易拉伤，还有就是你这么做完全是效率是很低的，没有人会这么练的。第二个是你的身体不要晃，很多人他刚开始做身体就开始晃，你这么晃的话，也是用你的腿部和你的腰部在发力，这么荡起来，所以你的二头是没有真正的得到刺激的。第三个是，到顶峰的时候有个旋转，这个旋转的目的是为了刺激你的长头，所以这个动作既练了短头又练了长头。这是第一个动作，旋式弯举。第二个动作叫锤式，同样做的不需要太快，到顶峰的时候收缩一下，挤压一下，还有大臂要贴近你的身体两侧，顶峰收缩的那一下是为了刺激长头，所以这个锤式这个动作大部分练的也是长头，短头呢占小部分。第三个就是最标准的标准弯举，我这每个动作我做的都是半程，我为什么不做全程呢？举个例子，拿弯举做个例子，你比如说完全打开，这个时候你的肱二头肌是没有张力的，你想起来就必须靠你的小臂的肌肉来代偿，到顶峰的时候，这时候你的三角肌前束就会不自觉的参与，所以这个我认为啊，全程它看起来是完全的充分的做，但其实这样效率是很低的，因为不但很累，而且你的别的部分的肌肉有参与有代偿，所以你真正想训练的二头肌没有100%的参与这个动作，所以我本人是做半程的。OK， 下面说一下这个哑铃的重量和训练的一个安排。我认为对于新手和女生来说，5公斤的哑铃是足够的。如果有过2-3年的训练经验的，可以直接8公斤甚至10公斤。然后做组的话，三个动作，每个动作做4组，每组做16次或者12次，根据你个人来看。组间休息的话是10秒或者15秒、20秒都可以。OK， 这就是今天训练。